十分访谈，今天谈智慧国 2.0。 我国在2014年推出了智慧国计划，主要推动国人使用数码科技，而时隔10年，科技猛速的发展，网络的大环境呢也和以前大不同了。没错，那人工智能的普及又会对我们的大环境带来什么样的影响？网络诈骗、霸凌、假信息等情况是否会加剧呢？而刚宣布的智慧国 2.0 计划能如何为国人打造一个更安全的网络空间，更好的保护国人，让大家能放心的使用科技呢？我们今天呢就请来了数码发展及新闻部长兼内政部第二部长杨立明，和我们进一步的探讨。部长你好。部长你好，欢迎部长。起源，两位主持人好，还有电视机旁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傍晚好。好，那我们首先就要请教部长了。那随着科技的发展呢，其实我们在数码科技方面的所面对的挑战，那最迫切的一些新兴的威胁跟挑战有哪一些？那现在智慧国 2.0 在这个时候推出了，又怎么样可以更好的让我们来应对这些新兴的挑战跟威胁呢？这个问得很好。10年前我们推出智慧国计划的时候呢，科技呢在我们的日常生活中可能感受没有那么深，现在呢它的普及化还有它变化的这个速度呢，是这有时会觉得我们都跟不上，所以在这个背景下呢，我们也要考虑到它能为我们的经济体带来的一些机遇，能不能够帮助我们的经济更加有竞争力，所以同时要去接受这个挑战，同时也希望能够让我们的增长率在各方面都有提升，这个是推动我们这个智慧国 2.0 计划的一个背后的想法。当然呢，因为我们的日常生活呢都被科技受到巨大的影响，我们个人的安危有时候也是受到了一些伤害，比如说我们在日常生活中到任何地方走动，在新加坡你都不会觉得不安全，但是一旦到了这个网上，有时候觉得这个地方是很陌生的，它有些层面上根本就不像新加坡，不像实体的新加坡，所以我们要怎么样的去帮助个人的安全性能够提高，这也是我们非常重视的一点。当然对社会的一些风险，比如说假新闻，又比如说这刚才我们说的那个深度伪造它所能带来的一些危害，这些我们都有办法的去处理，但是对个人的这个危害还是需要加强这方面的工作。是的，尤其是现在人人都有一个手机在手，是，然后呢网络世界也陷阱重重，对，有时候会碰到一些霸凌，对，那我们要怎么样的去应对？所以我们现在最主要最常见的网络问题又有哪些？它是怎样的有一些演变吗？或者是说人工智能有没有加剧这些问题呢？我们在处理网络上的危害呢，采取的态度呢是应该不容接受，那么我们要一一的去应对。比如说假新闻，我们推出了一套治理方式，当然不能够完全避免这个假新闻，但是跟其他的地方做比较的话，相对来说还是比较 OK 的，比较可以接受的。那么在其他方面呢，就是在比如说通过网络来去进行诈骗，或者是去干一些犯罪的活动，这些呢我们也有一套机制，当然它需要一段时间才能够看到它的成效，这些可以说呢是处理是上社会的一些危害，但是对个人的一个危害，比如说有一些人他是在网上呢就是破口大骂，你的感觉就好像被殴打了，又没有办法去让这个人他一定要付出必须付出的这个代价，在法律上要怎么样的去取缔这种行为，不良的行为，又或者是尤其是一些女性，她们可能跟前男友分手之后，有时候会出现这个男友可能他就要采取一些报复的这个行动，那么他的报复就把一些他们过去应该比较属于隐私的亲密的这些内容画面就把它搬到了那个网上，
这个对个人来说是造成的一种危害。所以我们在这方面觉得呢，我们需要通过法律，也需要通过一些行政的举措来帮忙去解决，让这个个人在网络上呢能够感受到比较安全。这是所谓的网络霸凌跟网络凌辱的。是的，那我想跟你请你再详细的跟我们谈一下，就是说其实现在对于人工智能的使用这么的普及，所以我们对于人工智能是不是应该要采取更加严谨的一个监管态度。那也提到说我们在智慧国 2.0 底下有设立一个新的机构，那就是网络安全与保障机构。那可能也会再设立就制定一些新的法律来加强保护这个遭到网络霸凌的这些受害者。您刚刚也提到了这个各式各样的这样子的网络霸凌，是那接下来我们是不是应该要怎么样做？人工智能它是所谓的一个通用科技，它如电，它如我们的那个移动技术，它可以把它做成一个非常有用的东西，它当然也可以拿来危害社会。对，那所有要看的它是怎么样的去应用，不是所有的应用方式都是错误的，所以我们要看，而不是一概而论，就是完全不要去研发或者是去引用这个人工智能。但是呢，我们比较担心的是人工智能也好，或者是其他的数码科技，它如果它的应用方式呢，就是为个人造成了一些危害，我们需要通过什么样的程序去应对？现在呢，通过法律的渠道是有的，但是时间上还有花费上，可能是有很多人他不希望要去承担的。其实受害者他们向我们发出的这个反馈是，我只是希望这个内容能够从网络上马上消失，不要继续再危害我。那么我们希望呢，通过设立这样子的一个新的行政机构，让这些受害者能够通过更快的方式来去把这些内容把它删除掉。那么当然要删除这个内容呢，它就需要有一个法律方面的一个框架，而不是随便的在任何的情况下都能够去进行这样子的一个活动。所以社交媒体公司会参与这样子的一个机构的合作。对，社交媒体公司呢，他们其实呢的处理方式是，如果法律上他们必须要去回应我们的一个要求，那么他们是会通过这样子的一个内部的一个程序来去配合的。主要是我们在法律上先要得到这样子的一个行政的这个能力，才能够去执行，这是我们要做的工作。之后如果遇到什么网络霸凌，或者是有一些不雅的照片在网上被发现，可以直接到那个机构，对，到这个组织，到这个机构去举报。举报了之后呢，当然他也是要有理由的，是他也不能只是就是任何的内容他都就说这个对我不利。他在法律上要有一些条件，符合了这个条件之后呢，那这个机构呢就可以向社交媒体提出这个要求，把这个内容删除掉。对，那我们刚才谈到法律嘛，我们也观察到，就是可能科技的步伐太快，法律很多时候都跟不上，然后尤其是人工智能的运用现在非常的普及，所以在政府在这方面会做哪些努力呢？在监管这个人工智能运用方面，人工智能它所能够研制的一些内容呢，我们比较关心的是它在选举的过程当中是怎么样的被引用。那比如说你看到后面的这个画面，如果它只是用人工智能去改一下那个云端的那个密度，那其实这是无可厚非的，没有关系。但是呢，他如果用人工智能来去把丽婷的一些画面让丽婷说一些他没有说过的话，或者是让起源做了一些他没有做过的一个事情，那对广大的群众来说就非常混淆，到底起源和丽婷做了一些什么样的事情。而如果起源或者是丽婷呢，那你们是参加选举的候选人，在这种情况下，我们对他影响
我们选举的这个过程就会非常的关心，是，所以我们将在两周内呢，就在国会要通过一项新的这个法案，来去取缔这种内容，让我们整个这个选举的过程还是保持的这个高度的信任度。我们选举的脚步也逼近了。是的，对，这个我不知道。及时，这其实很多国家他们都觉得是很棘手的一个问题。是，我想呢，新加坡在这方面能够采取这样的一个做法，是引起那个国际的关注的。希望这个法律对我们来说呢是有效的。那么其他的国家他也可能会借鉴。是的。是的，那其实呢，现在人工智能正迅速的改变我们的学习方式，学校的教学方式呢也得做出调整。那广告后呢，杨立明部长将继续和我们讨论应该如何善用人工智能技术手段来推进教育创新。